含着泪，我一度在读，文字里隐藏着岁月的故事。往事如烟，时光流转，一页一页，是时光的脚印，悲喜交加，如潮如涌。泪痕的岁月，是心灵深处的风景。心情悠扬，情感如歌，读尽人生沧桑，泪水成就文字的倾诉，读尽人生沧桑。